海鸥级导弹快艇是台湾自行设计和制造的一款小巧却极具战斗力的军舰，堪称海上隐形忍者。它凭借反舰导弹的高效打击能力，悄无声息地在海面上执行任务，像一只灵巧的捕猎者。台湾已制造了48艘这种高机动性的快艇，它们在界海作战中担任巡逻、警戒、反潜和布雷等多重任务，保障台湾的海上安全。海鸥级的设计灵感源自以色列的毒蜂级导弹快艇，两者外形和战术理念如出一辙。就像在2013年，以色列毒蜂级快艇成功击退了哈军的海上突袭，海鸥级的作战能力也无疑能够应对界海防御的需要。海鸥级导弹快艇的研发始于1977年，由中山科学研究院启动，仅用了2年时间就建造出2艘原型艇。1979年，这款快艇迅速加入了台湾海军，形成了自强中队，并在随后的几年里不断扩展，最后成立了2345中队，驻守台湾的外岛，如金门、马祖、东引等。这艘快艇采用了铝合金焊接船体，全长22.8米，宽5.48米，吃水2米，排水量47吨，具备非常优秀的机动性。其小巧的身躯和雷达反射面积小的特点，使得它在海上隐蔽性极强，能在复杂的环境中像幽灵般行动。海鸥级的最高航速可达45节，相比许多主力战舰要快上约1/3。虽然它的航程只有555.6公里，这限制了其作战范围，但在界海作战中，它的机动性和隐蔽性弥补了这一点。动力方面，海鸥级导弹快艇配备了3台 MTU331 TC92型柴油发动机，每台功率为2605匹马力，确保它能够在复杂海况下自由穿梭，快速响应任务需求。武器装备方面，海鸥级装有2具雄风1型反舰导弹发射箱，每个发射箱发射的雄风1型导弹具有40公里的作战射程，配备高爆穿甲弹头，足以对敌舰造成致命打击。雄风1型导弹的3段制导系统，光学导引、雷达波导引、终端半主动引导，使得它的打击精度极高，具备一弹换一箭的能力。此外，海鸥级还搭载了台湾自研的 T75 20毫米机炮作为防空武器，两挺12.7毫米勃朗宁重机枪，射速极快，最大射程7400米，威力强大，以及4管 AV2 干扰火箭发射器，增强了防御能力。海鸥级的射控系统由中山科学研究院专门研制的海鸥2型系统组成，配备 SPJ-21 射控雷达和 MK35M3 光学指挥仪，能够在复杂的战场环境中实现精准目标锁定。结合这些先进的武器装备，海鸥级导弹快艇显得如同一名全副武装的战士，完美契合界海作战的需求。战术上，海鸥级注重隐蔽与快速打击，它依靠灵活的机动性和出其不意的攻击方式，能够有效形成突袭打击，迅速消灭敌方目标。如果与其他大型战舰，如驱逐舰或护卫舰协同作战，海鸥级导弹快艇将能够在海上形成更为复杂和多变的战斗体系，打击敌人毫无防备。海鸥级导弹快艇的成员编制相对简洁，只有8名成员，包括2名军官和6名士官，艇长和副艇长分别由2名军官担任，而其他6名士官则负责包括导弹操作、弹药补给、电子设备、雷达管理和电机维护等多个关键职责。有趣的是，许多海军官校的毕业生在海鸥级快艇上服役了，4到5年后会有机会升任艇长，这对他们的职业发展来说是一个重要的提升机会。海鸥级导弹快艇的命名也有一段有趣的历史。1977年，海鸥级项目提交给上级部门时，尚未有合适的名字。项目负责人在紧急情况下拨打了电话，最终从一本名为《天地一沙鸥》的书籍中获得灵感，决定以海鸥命名。这个名字得到了上级的认可，并最终被采纳。台湾海军现拥有48艘海鸥级导弹快艇，每艘快艇都用数字编号，而没有具体的舰名。快艇舰桥后方的2侧悬挂着编号牌，标注为 Baptists。最初，这些编号仅以小字体标示在艇头，后来则变得更为显眼，并且采用了更大的字体标识在艇尾。相比于鱼雷快艇，导弹快艇凭借其更强大的火力和更远的打击距离，逐渐取代了鱼雷快艇在海上作战中的角色。值得一提的是，世界上首艘导弹快艇是苏联的100-832型
该艇自1960年开始服役，苏联随后研发了装载更多反舰导弹的205文字级导弹快艇，使导弹快艇成为了界海作战中的核心力量，标志着全新海上战术的诞生。1963年10月20日，这一转折点在导弹快艇的发展史上留下了浓墨重彩的一笔。苏联的科马级导弹快艇用4枚明核反舰导弹击沉了以色列的艾略特号驱逐舰，这一战果大大提升了导弹快艇的声誉，并促使他们在海上作战中得到了广泛应用。导弹快艇的战术优势非常明显，它能够在大型水面舰艇的主炮射程之外发动攻击，形成小艇对大舰的战术优势。同时，导弹快艇也具备了多种作战功能，包括巡逻、警戒、反潜和布雷等，堪称海上的瑞士军刀。在这种多功能的背景下，台湾海军自然不会错过这一种强大的武器系统。除了海鸥级导弹快艇，台湾海军还拥有龙江级导弹攻击艇和光华6号导弹快艇。光华6号导弹快艇的研发目标是替换老旧的海鸥级快艇。与海鸥级相比，光华6号体型更大，长达34.2米，宽7.6米，排水量达到186.5吨，几乎是海鸥级的3倍。更大的尺寸使得光华6号在武器系统和装备上更加先进，具备更强的作战能力。截至目前，台湾已经建造了31艘光华6号导弹快艇，它们也采用了数字编号系统。首艘光华6号导弹快艇被命名为 FACG-60， 并于2002年10月3日下水，2003年10月1日正式服役于海礁5中队。光华6号的作战指挥系统采用台湾的大成系统，能够与雄风2型导弹操作控制系统完美配合。它还具备一定的隐身能力，并凭借强大的攻击力，成为台湾海军当时最尖端的武器系统之一。这艘快艇像一只潜伏在波涛中的隐形猎手，随时准备发动致命一击。此外，毒蜂级导弹快艇是以色列航太工业在1970年代为应对海岸防卫需求所研发的。这款快艇是基于蜜蜂级巡逻艇进行改良的，其设计主要解决了性能方面的不足。毒蜂级采用了更大的16气缸柴油引擎，并扩展了油箱容量以增强航程。改良的桅杆设计使得船只可以搭载射控雷达和天使导弹，从而将原本的巡逻艇升级为导弹快艇。尽管以色列海军需要更高性能的巡逻艇，但他们对巡逻艇配备导弹武器的提议持保留态度，因此以色列航太制作的原型艇未被军方采纳。最终，这2艘原型艇在1970年代末期被转售给台湾海军，成为了海鸥级导弹快艇的技术基础。以色列海军直到1988年才开始采购毒蜂级快艇，并用其替代服役近20年的蜜蜂级巡逻艇。进入1990年代，以色列进一步增购了8艘毒蜂级，使得总数量达到10艘。与台湾海军的版本不同，以色列采购的毒蜂级在长度上增加了1.8米，船员人数也有所增加，并且升级了更高输出功率的柴油引擎，最大航速提升至37节。武装配置上，毒蜂级依然搭载2挺20毫米机炮和2挺12.7毫米机枪，但新增了光电搜瞄系统，提升了舰艇的搜索能力。此外，1984年台湾购买的毒蜂级原型艇被转售给斯里兰卡海军。斯里兰卡共购买了4艘，并在以色列航太的技术支持下开始建造。斯里兰卡基于这些设计数据，还开发了科伦坡级快速巡逻艇，并将其作为海军和海警部队的反恐主力舰艇使用。1996年，印度海军购买了更大尺寸的超级毒蜂 MPI 导弹快艇，并在古阿造船厂进行制造。这些艇继承了毒蜂级的许多设计元素，但也加入了一些新的技术，包括集成式光电侦测系统 ELOP。这一改进旨在提高射击的稳定性和精度。尽管如此，导弹快艇在执行任务时，有时也会出现失误。最近，也门的胡塞武装再度成为中东地区的焦点。他们通过一次导弹袭击挑战了美国军方，目标锁定在一艘集装箱货轮上。此次事件引发了激烈的军事对抗，但令人惊讶的是，胡塞武装发射的导弹并未命中目标，反而被美军的战舰通过机枪成功拦截。这一情节就像电影中的特效场面，迅速吸引了全球的关注。这次事件并非孤立，近年来，胡塞武装频繁对美国及其盟国的舰只和核设施发起攻击，
尽管这些攻击未能达成预期效果，但无疑给美军带来了压力。对此，有人猜测，胡塞武装的导弹表现不佳，可能是由于导弹的技术问题，例如导弹的制导系统可能出现故障，导致无法精确命中目标，或者发射系统存在缺陷，使得导弹的飞行轨迹发生偏差。这些技术性的问题可能是导弹未能有效击中目标的原因之一。然而，也有观点认为，胡塞武装的导弹攻击虽然没有直接命中目标，但依然能够产生一定的威慑作用。通过发动这样的攻击，胡塞武装能够向美国及其盟友展示其作战能力，从而迫使他们在防御部署时更加谨慎。因此，从军事战略角度来看，这些攻击虽然未能成功击中目标，却依然可能成为一种有效的战术手段，用以施加心理压力，并影响对方的决策。好了，本期内容到此结束。对于这些信息，我们非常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分享你们的看法和讨论。如果对于内容有任何补充或不尽完善之处，也请在评论区留言，以便我们进行更新和完善。我是环宇哥，咱们下期再见。